这还是我头一次觉得整顿极端女权或许是在为女权的未来发展考虑。对一种未知事物了解的太多，其实是一件很痛苦的事情。要是放在以前，谁管你女权还是男权？只要日常生活中看不到，你爱咋地咋地。但是全球化时代来了，各种各样的舆论事件一再告诉我们，网络上极少数的键盘对线，在舆论的发酵下，真的能魔幻到把极少数映射成大多数。这时候还想置身事外，当那出淤泥而不染的白莲花，休想，根本不可能。中国女权现在走的路，甭管什么田园女权还是极端女权，其实都是西方女权曾经走过的老路。在这方面，日韩女权的发展甚至还要更快一步。男权应对的方式也是大不相同。日本男权的办法就是站着躺平，以不变应万变，任你狂风呼啸，我自不动如山。韩国男权的办法多少有点愤青的意思，主张用魔法打败魔法。女权不是要公平吗？那就给你公平，而且比你想的更公平，就要绝对平等。但凡有一点优待女生，就是性别歧视。中国女权要是再这么发展下去，结果应该也差不多。但是没办法，这是现代女权发展所必经的一个过程。毕竟生理差异在那摆着，这个谁也改不了。生孩子警报有多难缠，大家有目共睹啊！而且你以为极端女权实现了他们想要的，就真的能够实现平等了吗？这么说吧，在这个世界上是真实存在极端女权所想要的那种理想生活的。结婚时，女性无需为婚礼支付任何费用，一切由男性承担，包括首饰、珠宝、买房、装修等等乱七八糟的。在职场，女性还享有男性没有的生育养育假期，薪酬也不会产生太大差异。甚至只要女性愿意，还可以完全不工作，也不用当全职家庭主妇，所有生活开支由丈夫承担，包括女性生活起居所需要的女佣开支以及司机等等，外出开销也是由丈夫一力承担。同时，女性还拥有绝对隐私，基本不会在公共场合遭遇性骚扰什么的。这个地方叫沙特阿拉伯，一个世界性别平权排行榜常年倒数的存在。虽然女性所需要的一切物质要求都可以由男性提供，但女性也同时彻底沦为了男人的附属。不要觉得社会是发展的，国情还不一样，谁说就不能走出一条新路来了？话是没错，但这个世界的运转其实是有一个底层逻辑存在的。不管你是什么东西，哪怕你是天上的星星，也得跟地上的尘土在同一个关系网里边构建出一种微妙的平衡。不信咱把格局放大点，别光盯着日韩了，去看看欧美女权，或者直接去关注女权运动的鼻祖美国女权。相比日韩男权在遇到女权 2.0 版本时候的自我实现，美国男权就要潇洒多了。他们深刻地意识到，不论田园女权还是极端女权，在理论这方面已经形成了一个相当完美的闭环，基本无解，就跟生孩子警告一样，不管你说啥都能给你怼回去。所以在被美国女权 2.0 一顿暴打后，美国男权悟了，他们想出了一个同样自我闭环的打法。从古至今，女权不是一直被男权剥削吗？没问题，我举双手赞同。不行，咱把双脚也加上。但问题是，谁剥削你，你找谁去啊？你找我干啥呀？我又不是男性，其实我也是个女性啊，只不过是一个跨性别女性。Oh my god！ 你说女权被男权压迫，但你们联合起来压迫跨性别人群是怎么回事？这你得给我好好解释解释。大家现在看到的美国各种性别平等法案，一个接一个的往出甩，或者强如脸书直接把美国人的性别划分出了56种，甚至还搞出了一个90多种性别的版本。其实就是这么回事，双方都在想方设法的给自己披上更弱者的外衣，谁更弱，谁就掌握了政治正确，打不过就别玩。所以美国女权 3.0 版本出来了，他们不再执着于跟男权比谁更惨，而是跟美国男权一样，不再自我设限，跳出了女权就是为女性说话的固定思维，不再单一的为以女性为主体的弱势群体说话，同时还兼容了跨性别群体，甚至是难民。总之，只要认为自己是弱势群体，不管是男是女是猫是狗，都可以加入女权。格局打开的同时，政治高度还蹭一下子就上去了。但就像前面说的，这个世界的运转是有一种微妙的平衡存在的。不论女权 1.0、2.0 还是 3.0 版本，都有一个共同的特性：保护弱者。谁弱谁有理，谁就是政治正确。美国男权惊呆了呀！这还怎么玩啊？继续斗下去能不能赢不好说，剥削弱者的罪名肯定是跑不了的。于是，一个过去很多人想都不敢想的画面出现了，越来越多的美国男权支持者开始回归传统，重新拿起了女权 1.0 版本时期的斗争套路，就跟美国黑人的种族歧视问题一样，既然讲道理解决不了问题，那咱就强行政治正确。于是大家就发现，影视作品中的黑人形象越来越多了。美国女权 3.0 版本不是无限卖惨吗？不是动不动就上升政治高度吗？可以，请把问题指出来。影视作品物化女性、消费女性没问题，把影视作品下架就可以了嘛。没有影视作品也就谈不上物化女性、消费女性了。但是女权 3.0 不愿意啊，觉得影视作品是现代社会的高级需求，不能没有，也没问题，那就别用女演员了，
没有女演员，自然就不存在物化女性了。再说公共场所的问题，女性先天弱势，容易遭遇危险，这个更简单，直接男女隔离，没有接触也就不存在危险。那这问题不是彻底解决了吗？大家是不是觉得很眼熟？没错，中东那些宗教国家就是这么干的。美国男权要是想打破女权 3.0 的僵局，除非女权主动退让，否则必将走上跟中东一样的道路，甚至还可能更为保守。没办法，世界的运转需要平衡，不可能全部都是弱者呀。哪怕这么做有历史倒车的嫌疑，但最起码不用背负压迫弱者的罪名呀。说到这里其实我反而更担心中国女权的发展。保守男权一旦苏醒，这些女权很可能就一点机会都没了。因为中国女性有个很明显的特点，相比中国男性，往往女性要更为感性。就比如现在的中国女权，基本还停留在女权 2.0 的版本，但是很多理性的男权支持者早就开始关注美国男权的发展，企图寻求跃进式发展。而且相比美国男权 3.0 的试探式保守，在我们这边还存在着一个已经延续几千年，却只勉强压制了几十年的更为保守的东西。不要觉得我在危言耸听了，因为这种保守式男权真的可以做到在保守到什么权利都不要的同时还能保持优势。回过头我们再看女权 3.0， 争取权利的同时把自己定位在了弱者，光是这一点就足够让女权支持者失去先发优势。那下一步怎么搞？要是争取更多的权利，就意味着自己主动放弃了弱者的定位。比如薪酬，女性作为弱者，薪酬可以更高一点，但是企业不是傻子呀，男性明明薪酬更低，为什么要用女性？撑死也就同工同酬嘛。除非女性能为企业制造出更多的价值。再比如穿衣自由、物化女性这些，女权 3.0 如果觉得这些不合适，可以选择不要，但如果要了，就代表女权支持者自己想要，那这还是男权压迫吗？还有一个灵魂问题，生孩子警告。说真的这个真的无解，但结果也只能是两败俱伤，谁也不讨好。那这还有什么意义啊？最后再说几句话吧，维持平衡很难，但打破平衡真的很简单。继续这么无休止的纠缠下去，别的我不敢说了，但释放出来的东西绝对是一个谁都恐惧的存在。我是大木，我们下期再会。